各位弟兄姐妹平安。那我们开始今天的那个传道。请看到我手上的周报。我们今天要讲的是那个马可福音的第4章的第35节到第41节。基督徒，我们基督徒讲信心是什么呢？然后很多人都会误会，然后人家会想说，基督徒的信心是毫无根据的，像那个摩西劈红海，怎么可能？还有那个什么5饼2鱼，怎么可能？有些他们会觉得说，那个耶稣的神迹有些都不太可能。像那个中国那边他们就会批评那个耶稣的神迹，他们觉得5饼2鱼这个神迹呢，就是每个人自己带东西去吃饱。还有人批评说，摩西过红海，那个水怎么可能会被吹成2半呢？除非那个水很浅。但是没有人想到说，如果那水真的那么浅，可以淹死那些埃及法老那些兵马吗？所以很多人都会有这样的怀疑，很多都有这个问题。那些一些很理性，很多或是一些科学家什么之类的，他们就会怀疑这些事情。然后，但是我们圣经里面的信心不是这样子的，它不只是一个希望而已。就像那个小孩，他可能会希望说有艾莎公主，或是希望有个独角兽，或是说希望会有米老鼠、唐老鸭之类的东西。我们都知道那是一种虚幻的东西，所以我们一定要弄清楚我们这个信心的本质，我们要了解我们信的到底是什么。因为那个圣经讲得很清楚，如果你没有信耶稣的话，你就不能得救。所以我们在马可福音的这段经文里面，主要耶稣是要责备他的门徒，就是因为他们不够信耶稣。那我们看到那个周报，我们请大家一起同声开始跟我念。马可福音第4章。当天晚上，耶稣对门徒说：“我们路到那边去吧。”门徒离开众人，耶稣仍在船上，他们就把他一同带去，也有别的船和他同行。忽然起了暴风，波浪打入船内，甚至船要满了水。耶稣在船尾上枕着头睡觉，门徒叫醒了他，说：“夫子，我们丧命，你不顾吗？”耶稣醒了，斥着风，向海说：“住了吧，静了吧。”风就住了，大大的平静了。耶稣对他们说：“为什么胆怯？你们还没有信心吗？”他们就道了一句话，彼此说：“这到底是谁？连风和海也都听从他。”在那个传统的犹太人社会里面，在古代我们都知道那时候科技都不是很发达，然后那时候犹太人其实跟我们中国人很像，他们怕的是晚上就是我们有一句俗语嘛，就说夜路走多了会遇到鬼，他们也很怕在晚上走路或是做些什么事情，他们也会担惊害怕，而且晚上的路在古代都没有路灯，可能很容易被跌倒，或是会遇到事情的话，都会没人遇到什么事情的话，都会没有人看见。还有，如果不是特别理由的话，他们不会特别在深夜出门。然后第二个就是说水，特别是大海，还有大湖的水，在以色列文化中呢，这是邪恶力量聚集的地方，然后是上帝用来惩罚还有禁闭邪恶力量的所在地。他们称之为深渊，就是那种很深的地方。所以创世纪的作者在描述上帝创造的时候，就先运用他的能力，把这些混沌一些有的没有的，都让它安静不作乱后，然后神说有了光，才开始有了光，然后才开始一个一个创造宇宙万物。然后他们会讲说我们生命传统犹太会讲说，我们生命中很多的苦难都是跟深渊都是跟撒旦什么有关。所以说他们在期盼一个新造天地的时候，他们心里会不希望有海这种东西的出现。我讲这个话是有凭据的，我们可以参考启示录的第20章第1节，我念给各位听。我又看见一个新天新地，因为先前的天地已经过去了，海也不再有了。然后我们再看到启示录的第13章第1节，我看见一个兽从海里来，
有10个角7个头，在10个角上带着10个冠冕，7个头上有亵渎的名号。他们觉得哇，那个海好恐怖哦，深不见底，然后很容易淹死，而且大海茫茫，我要到哪去？然后他们觉得海底下波涛汹涌，一定有什么巨大的怪兽。所以说当我们以前摩西在带领以色列人出埃及的时候，他们进入旷野，然后第一个遇到的问题就是面临红海的问题，然后让他们没办法逃离埃及的追兵，因为法老知道他们要跑掉，所以派出埃及的兵马战车。那时候埃及人的马兵非常强，他们的骑兵很快，而且他们有马车技术，速度很快，一下就追上他们了。他们后面有追兵，前面有红海，所以说他们就开始惊慌害怕，然后对摩西抱怨，他们就很生气。他们不只是对摩西生气，而且他们也没有信心，然后对上帝生气。他们说我们看到出埃及记的第14章的10到12节，法老进的时候，以色列人举目看见埃及人赶来，然后他们心就很害怕，然后跟耶和华哀求。难道我们在埃及没有葬身的地方吗？为什么你要把我们推到旷野送死？难道我们都要死在这些海里吗？你把我们领出埃及，你看你做了什么好事？我们不是在离开之前就告诉你会发生这样的事了吗？我们告诉你不要管我们的事情，让我们在埃及做奴隶好了。做奴隶至少有吃有喝的地方住，总比死在旷野中好。他们就这样骂摩西，然后批评耶稣，因为他们对神没有信心。我们从这些话可以看到，那时候以色列人真是怕得要死，因为不仅仅是面临死亡的问题，然后最重要的是他们会全部都被军队赶到海里面，全部都会淹死在海里面。他们更害怕这个，因为他们传统也是跟我们一样，都是墓葬式的，他们喜欢埋在土里面，他们传统也是这样，跟我们很像。所以说他们也不想在大海里面被漂走，然后被鱼吃掉什么之类的。他们会很怕这种事情。那你看到时候上帝的仆人摩西，然后他要安抚以色列人民。如果你是摩西教练怎么办？你觉得遇到这种重大的问题，是可以跟他们讲说几句话就有用吗？你可以对那些以色列民说，你不要怕上帝会保护我们啊。你觉得只是这样空口的承诺，他们会相信吗？当然不会。所以上帝就显了一个神迹，他就劈开了红海，然后劈开了大海，让大海分开，然后让以色列人逃过红海，他们才开始信服摩西，信服我们的上帝。所以在那个时代，耶稣跟他门徒在晚上搭船要过加利利海，这是很可怕的事情。第一个那时候没有罗盘，没有罗盘就算了。有罗盘的话，你还知道一个大概的方向，你要开到哪里去。那时候也没有什么导航设备啊，更不要说有灯塔或是照明灯了，那时候都没有。而且加利利海这个地方，我上网查过，它比我们的日月潭大21倍。我们的日月潭已经很大了哦，然后它比日月潭还再大21倍。然后它四周呢都有群山环绕。如果一个湖呢，周围有很多山群绕的话，那风经过这些山，经过这些的话，它就会有一个乱流，它的大气啊，就是气流就会比较乱。所以说湖上经常会有暴风，就突然的没有来的，就是会有一些暴风，这个都是上网可以查到的。所以说在我们在第4章的31-7节呢，可以看到说湖上忽然刮起大风。在第36节的地方呢，可以说是马可福音在这件神迹当中最重要的一个经文，因为马可福音作者在这边特别提醒说，有别的船跟他们一起走，所以这个神迹不是只有耶稣门徒还有耶稣他们自己看到，不是空口说白话，也是有其他的船，有其他的水手，他们都有看到这些事情，都是有做一个见证。耶稣门徒当中彼得、雅各兄弟，他们曾经都在这个湖里。以前耶稣他在湖边，在加利利海湖边遇到彼得的时候，然后就跟彼得说：“你放下
渔网吧，来跟从我吧，从今以后你要得人。所以那个彼得就放下那个渔网，抛弃他所有一切，抛弃他的生财工具，跟从了耶稣。所以说，耶稣他应该很爱渔夫，因为他有4个门徒，彼得，还有他的弟弟安德烈，还有那个雅各，还有雅各兄弟，他们都是渔夫，所以说他们对那个加利海真太熟了，他们就是在这个湖上打鱼为生，然后他们是渔夫嘛，一定会操控船，一定会弄船什么，一定会操控船，所以说我们看到后面，在那个什么风浪波涛冲击下是非常危险的，因为船那个水都已经进到船舱来了。古代那个没有我们现在那么好的防水技术，那时候他们只是用一些什么胶油、柏油，然后去涂在木头上做一个防水层而已。所以说，而且他们的技术可能也不是很好。我们现在有钢铁的船，他们那时候是木船，可能那个都会有缝隙，水都会灌进来。水灌进来是很危险的事情，因为那个水如果灌进船舱里面，它没有我们现在这种帮浦可以赶快把水抽出来，他们只能用人力赶快在那边把水舀出来。所以说遇到这种状况，只有一个事情，完蛋了，船要沉。马可福音的第38节特别说，耶稣睡在船尾的地方。那我们看到那个马太福音，还有那个路加福音，特别是我一个补充阅读，然后普通阅读的那个马太福音的第8章23到27节，这边写说，海里忽然起了暴风，甚至船被波浪掩盖，耶稣却睡着了。其他地方都没有写说那个耶稣睡在哪里，只有那个马可福音写说耶稣睡在船尾。但是古代人比较不会睡在船尾，因为我们都知道那个船在海面上航行的时候，船头跟船尾是最晃的地方，风浪最大的地方。你睡在那边，你可能会吐，因为那个很晕，不像我们在那个平地一样。如果你是经常在陆地上的，你忽然这样，你会一直在那边吐，一直在那边吐，根本不太可能睡得着。所以那个耶稣的门徒都觉得很奇怪，你怎么有办法睡得着？所以说他的那些门徒去邀请他，然后那个什么门徒当然很不高兴他睡着了，他们就很奇怪，那个船拢要沉落啊，都有心情爱困，咱大家拢要死啊，然后他们就对耶稣说，那个，他们那时候会称他们的老师，就是会称他们叫拉比，或说拉比，我们快要死了，你不在乎吗？你们会觉得说耶稣会不在乎吗？在这个故事里面，在这个暴风雨的故事里面，马太福音、马可福音、路加福音3个福音书都有提到，我可以讲一下，像什么路加福音的第8章的22到25节，还有我们那个马可福音的23章到27节，还有我们马太福音的，刚是马太福音的第8章23到27节，还有马可福音的35章到41节，都在说这个故事，但是他们角度不一样。我特别选那个马太福音跟马可福音这2个经文，就是在今天的那个周报的那个普通的那个阅读里。这个故事呢，我们要2个对照看才看得清楚。为什么这个在圣经里面，这4个福音书，那么多福音书都有提到这个故事？那我觉得说，我们可以拿马太福音跟我们今天的主题马可福音一起对照看，我们会看得比较清楚。我们看到那个马可福音的第4章的第38节，这里说忽然起了暴风雨。为什么会忽然起了暴风雨呢？我们就再看一下，那个第36节，门徒离开了众人，耶稣人在船上，他们就一同把他带去，也有别的船跟他同行。但是我们看那个马太福音，一开始是说耶稣上了船，然后门徒跟着他。所以这是一个有顺序的故事，只是写的角度不一样。一开始呢是耶稣上了船，然后门徒跟着他，然后后来的时候他们不知道开到什么地方，然后
门徒离开了众人，但是耶稣还在船上，所以说那些门徒就把耶稣一同带走。所以说一开始的时候，耶稣是故意留在船上的，因为他知道他们会遇到暴风雨。然后那些门徒，因为都是门徒嘛，比如说，如果你今天是彼得的话，你是一个很有经验的老手，你在加利利海，在那边工作那么多年，捕了那么多年的鱼，然后你一定什么大小船都开过了，所以他对那边很熟。然后那个操控船一定不用讲的啊，因为那个打鱼，你要把鱼这样可以这样用网这样捞起来，那你操控船技术一定很好。所以说，只有门徒跟耶稣在船上的话，那时候一定是他们几位，然后去操控这个船。在海上面航行船是他们的专业，他们在心里面一定说啊，这个航船那么简单，这根本就是我以前工作的方式。然后这个我是一个很有经验的水手，我绝对不会犯错，我可以把船平安的开到我想要的地方去。他们就靠自己，就在当他们自以为是的时候，就是觉得我靠自己很行，我不用依赖上帝的时候，忽然起了暴风雨。然后我就想到箴言的第3章的5到6节，你要专心仰赖耶和华，不可以依靠自己的聪明，在你一切所行的事上都认定他，他必指引你的路。门徒为什么遇见风浪呢？我觉得这也是一个问题。原以为是那个耶稣他们走这条行船的路，然后变成门徒带耶稣去，他们的那个主动的位置被颠倒过来了，就是说他们就可以自己做主。所以说这个风浪形成呢，就是有那个内在还有外在的因素。忽然起了暴风雨，然后波浪打入船内，甚至船辆满了水。忽然起了暴风雨，忽然提醒我们生命中有很多那个不可预测的变数，像如果台风或是这次熊本地震要来，这种大灾难要来的时候，是我们能力可以去克服的吗？我们人真的可以救自己吗？当打入船内的时候，外面波涛汹涌，然后我们每个人就像船上的那个彼得，还有彼得那些门徒一样，我们觉得我们可以掌握得很好，但是其实不是这样。所以说他们在船内淹满了水，然后他们不得不承认自己实在没有办法，实在没办法操控这艘船，然后真真实实没办法的时候，他们会去呼求主，说，我们可以看到马可福音这边就跟马可福音不一样了哦。马太福音这边是说，门徒来叫醒了他，说：“主啊，救我们，我们要丧命了。”就说耶稣，快救我们要死掉了。但是你在马可福音的第4章的第38节，耶稣在船尾上枕头睡觉，门徒叫醒了他，说：“夫子，我们丧命，你们不顾吗？”这个语气，这个讲话语气是有不一样的。比如说，上帝啊，我们要死了啊，你不救我们吗？啊，另外一个马可福音口气就说，耶稣，我们都是你的门徒，现在船要沉了，要死了，然后你都不救我们吗？你还睡得着吗？一个是责怪的口气，一个是求救的口气。所以说这两个经文要对照着看。难道耶稣真的会看着他们不死，会看着他们去送死吗？耶稣真的会眼睁睁的看着这艘船沉下去吗？当然不会。他们看到耶稣用神迹，然后止住风、止住浪的时候，然后耶稣对他们说：“为什么胆怯？你们没有信心吗？”不要忘记哦，耶稣的这些门徒，他们看过耶稣施行了很多神迹，不管是什么疫病啊、赶鬼，或是叫人家什么躺在地上很久，然后死里复活，或是像我之前有讲过手干枯的病人，摸一下他就好了。他们看了那么多神迹，却还不相信耶稣是谁。如果耶稣现在活在2016年，然后他电视上或是在很多人，或是来到台湾，在大家面前表演很多神迹，比如说地震来了，然后耶稣说地震停；或台风来的时候，然后耶稣就说台风不要来。
这些神迹显现的时候，我告诉你，大家也不会相信他，大家会觉得说啊，耶稣你这神棍，你这喷笑，没有人会相信。所以说，我们这些没有看到就相信耶稣的人，我们就是有福了，因为我们都是有信心的人。然后他们信就很害怕，彼此说：“这是谁啊？这是谁啊？为什么连风跟海都听从他了？”然后在马太福音，他们也说，他们也说众人稀奇说：“这怎么样了？怎么会连风跟海也听从他了呢？”如果你是古代的那个犹太人你们从小都要受教育。受教育的话，就要读摩西五经。那创世纪的经文，大家一定会背很熟，因为这是犹太人他们的那个出埃及，他们立国的根基。我可以念给大家听。出埃及记的第14章21到22节，摩西向海伸手，耶稣就是上主耶和华，他就掀起一阵强烈的东风，把海水吹退了，吹了一夜，海底变成干地。水分开，好像两堵墙。以色列人就走在干地上过了海。于是摩西又向海伸手，天亮的时候，水又恢复原状。埃及人他们因为要追杀那以色列人嘛，所以也跟着过去。他们想要过去的时候，然后上帝把他们赶回海里，海水复原，就恢复到之前的状态。然后淹没把那个追赶那些以色列人，把那个法老的战车军队，把他们都淹死在海里面，一个都没有留下来。所以我问大家，你们觉得这个人是谁？如果你是一个那个犹太人的话，一定会想到我刚刚讲的经文。这个人就是我们的耶和华，就是我们的上帝。那耶稣就是我们的上帝。从我刚刚讲的经文可以看出，只有上帝才对这个大海有控制权。整个红海，包括加利利海，世界上所有的海洋，太平洋、台湾海峡，都是听从那个上帝的命令。因为海是上帝创的，海会听上帝的话。上帝说海你要分成两半就分成两半，中间露出路来，也可以让那个海水复合起来，都可以。因为上帝是创造这个世界的上帝。对不起，我打断一下在圣经四福音书里面，耶稣称神是天父，没有讲上帝，他称神是天父。他说天父就是说上帝。他说那个你们不必尊称他为父，因为你有一个父在天上。他讲的那个父就是指耶和华，就是上帝。耶和华就是天父。Yes。对，谢谢。神学院的时候，对。谢谢。我们那个生命中有许多那个经历然后这些经验，我们平常处理事情是靠我们过去的经验嘛。比如说台风来了那我就依照过去的经验，我躲在家里一定很安全。然后耶稣的那些门徒也是这样想说这个海我就很熟了，我来操控就好了，我不会靠神，我只要靠我自己就好了。真的是这样吗？当然不是这样啊！这不单是耶稣给他的门徒的一个功课，就是给他们一个信心功课，也是给我们功课。我们不管在遇到困难、遇到害怕的时候，我们都不应该担惊受怕。我们都要想到耶稣是我们上帝，耶稣跟我在一起，跟我一起开车，跟我一起坐飞机，跟我一起搭船。你要想着耶稣，你如果真的相信耶稣的话，耶稣会跟你在一起，然后耶稣一定会救你。彼得还有安德烈，还有那个雅各、约翰，他们都是那个渔夫，他们对这种船的窘境的时候都不知道怎么办，船都要沉的时候都不知道怎么办。然后耶稣他只要一醒来，讲2句话就解决了。因为耶稣为什么可以在船上睡得着呢？因为他有心，他知道他就是创造这个海的主，就是创造我们这个世界的神。所以马可福音这个作者是要在这个方式告诉我们，耶稣是谁？耶稣就是我们的神，那就是我们生命中最好依靠的人，我们复活生命的保证。所以我们要相信他，就不用担心来自有的没有的恐惧这样。然后以下我要给各位那个3点的那个补充，就是生活上的应用。我们什么时候需要信心？
耶稣问他们说：“为什么害怕？原因不是很明显吗？一定是暴风雨的危险啊！在加利利海上常常刮这种风。耶稣他这几个门徒一定很熟悉，因为他们就是活在那边的人。他们遇到这里的暴风是一种很危险的问题，也是没办法控制的问题。这样耶稣责备他们不是太严厉吗？如果他们在这种时候都不可以害怕，什么时候才可以害怕？耶稣的答案很明显：所有害怕的人都不适合信他人。不管怎么样，我们基督徒不应该有这样的恐惧。这是我们很难想象，我们很多人都有那个恐惧问题。我们每个人心里面都一定会有害怕的东西，有人怕蜘蛛啊，怕蛇啊，然后怕些有的没有的啊。我们可能会想到说，小孩会怕的东西比较多。像我看电影的时候，有些小孩也怕那个晚上睡觉的时候衣柜里面有怪会冲出来。但是我们长大的时候，我们恐惧会换成更大的恐惧。我们都怕一些有的没有问题，像那个小孩子的安全，像我们台湾治安越来越差了，在路上小孩在路上走路都会被人家弄死这样。还有经济的问题，还有我们生活安全问题。比如说我们会担心说，我去坐个捷运坐个车，路上会不会有人突然发疯过来捅我？就是我们会担心很多问题。然后耶稣的这个问题呢，就是告诉我们，信心跟恐惧是对立的，不可能同时都有。你要是有信心的话，就不会害怕。如果没有人在保护你的话，就是一个你害怕就是一个很自然的反应。然后我们大家都知道，所以我们就可以看出什么是合理的信心，什么是不合理的信心，有没有人真的会来保护你？基督徒不应该有害怕的原因，是因为耶稣跟我们在一起。我知道耶稣会保护我们。在暴风中，耶稣的门徒抱怨耶稣说：“不在乎他们去死。”我们常常这样想说：“上帝啊，为什么你都不来帮助我？难道你在眼睁看着这些人去死吗？”当然不是这样。耶稣他们都一直在看顾着我们，他一直在关照我们，他在必要的时候一定会救助我们。所以说我们都不知道那个耶稣爱我们到什么程度，所以我们每个人都需要有信心，然后需要有一个我们的上帝来维护我们。然后第二个就是说，我们怎么样得到这个信心呢？只要大自然而主跟门徒在一起，他们心里就会有平安。就有一个故事，就是但以理的故事。但以理他不对那个偶像下拜，所以要被他国王丢到狮子坑里面。他被丢到狮子坑里面的时候，他有害怕吗？他没有害怕，他知道耶稣会来保护他。所以说，我们都要有像但以理这样的信心。我们遇到困难、遇到危险的时候，我们都不应该害怕。理性是需要讯息的，所以说一些无神论者会觉得说，你这个有信仰就怪怪的，然后他们会觉得说，他们不信靠神，他们信靠是他们自己。但是我们的那个耶稣呢，他竟把他告诉我们一些事情都写在这本圣经里面。他不但教导那些耶稣的门徒，然后同时也是正在教导的我们。这些门徒呢，他们看过耶稣，他用他的那个权柄，就是那个耶和华给他权柄，医病、赶鬼、赦罪，所以他们知道这个很厉害。但是他们在这个暴风雨中，他们没有想到耶稣他比这些赶鬼啊、医病啊、赦罪啊，比这些还厉害。他可以斥责风跟水，让他们都听从耶稣。我们要注意一个地方哦，耶稣他有祷告吗？耶稣没有祷告。耶稣他没有祷告说，亲爱的耶和华，亲爱的上主，亲爱的上帝，请你救救我们。他没有，因为耶稣跟耶和华他的圣灵，他们是三位一体的神，他自己有权利可以叫的是这些风、这些浪停住，因为他是我们大自然的主，是我们大自然造物主。耶稣就是他门徒收到的一些，就是他门徒收到一些资讯。耶稣只要在你心里面，就会给你信心，就会给你平安。有耶稣跟我们在一起，就是跟神在一起。我们认识主的人，我们就不用担心。门徒是他们没有想好，他们相信耶稣是神派来的救主，怎么可能会被那个暴风雨晕满？他们在问这到底是谁的时候，我们基督徒相信耶稣说，
因为我们无法解释这个人是谁，所以他们会有疑惑。你看他们看了那么多神迹，他们还不知道耶稣是谁，所以说他们不断会想这个问题。然后耶稣也是鼓励他们去想。所以说我们那个基督徒不是反对人问问题，我们反对的是你这个人有没有想过，我们这个大自然是有一个上帝，是有一个造主在照顾我们。